今天我和大家聊聊《好声音》的另外一位导师内因。最近刀郎火爆的那首《罗刹海市》有一句犀利的歌词，那幼鸟不知道它是一只鸡，很多人都认为就是指的内因。为什么会这样说呢？2010年7月30日，刀郎在台上，如果说这奥运会想要等着看他和刘欢，我一定是站在看刘欢的那个位置上。他不具备审美观点。那英公开批评刀郎，刀郎的退隐就和这有关。那么，那英又有没有审美观点呢？就必须从那英的发家史说起了。我今天就和大家八卦一下，都是坊间传闻，大家可以自己判断真实性。说到那英这个人吧，按照现在的话来说，典型的小太妹出身。打架斗殴神马的，那都是小 case。以前连当地的局子都是几进几出。那英的事，可以说很多人都是知道的。在那个8小时工作制的年代，那英就开始混迹在夜场唱歌赚外快了。也正是这样的天生豪爽的性格，加上市井出身的经历，让那英再多后也保留了当年的那种大姐大的做派。有一说一，那英当年不俗的唱功也被唱片公司青睐，走上了翻唱的路。真正让那英进入大家视野的是1995年的《雾里看花》。其实原本计划不是由她来唱的，机缘巧合之下，那英同年登上了春晚。在春晚上，那英的溜须拍马才华也得到充分的发挥，和本山大叔攀上了交情。这个交情就要提到那英前夫国足高峰，快刀浪子。本山大叔替高峰说媒，撮合了两个人，现在想想都可笑。其实这两人根本就没有登记过，那英就是为了和本山大叔攀上关系再倒贴。有了本山大叔的撑腰，那英可就一样了。毛阿敏、田震这些都是他杀伐的对象，小小的岁月更不在话下。假如这个奖是公正的，请把话筒给我打开好吗？我打开话筒，请让我们的音乐响起好吗？我们来听。不对，我如果对这奖产生了极大的怀疑，这个奖不灵也罢。可能大家都知道田震领奖事件，田震的确有些不同，歌后不是浪的虚名。这又要说到内地娱乐圈的一个秘闻：下降头、茅山术、请巫师。又So loud as the eye.